我在海外有房产，能在温哥华贷款吗？能。金鼎海外贷用海外房产贷出加币现金。大家好，今天是温哥华时间11月18日，欢迎收看本期的港闻播报，我是 Cherry。为了让油管的算法可以更好的推荐我们的节目，请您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感谢大家的支持。好了，让我们来一起看看本期的第一条新闻。11月17日，中国文化和旅游部发布消息，当日中国国际旅游交易会期间，文化和旅游部召开中国入境旅游政策发布会。中国外交部国家移民管理局有关负责人向海外旅行商和中外媒体介绍近期采取的优化签证和提高入境旅游便利化政策措施。中国外交部领事司介绍，为了给外国人来华旅游提供更多渠道和便利，中国外交部积极调整外国人来华签证和入境政策，恢复实施单方面免签政策，持续优化签证办理体验，简化申请人办理签证手续，对符合条件的申请人临时性免采指纹，大幅优化外国人来华签证申请表，减少7个大项15个子项填报内容，优化简化幅度达34%，逐步取消来华签证申请预约办理安排，目前已有近100个驻外使领馆实现了随到随办，并将于今年年底前基本实现全球驻外使领馆全部取消签证申请预约。此外，全球260个驻外使领馆持续通畅申办渠道，着力提高签证服务质量。签证申请人在大部分情况下可在任意签证申请地点递交签证申请。中国国家移民管理局外国人管理司介绍，为了服务保障国家高水平对外开放，便利中外人员往来，促进对外交流合作，国家移民管理局不断深化移民出入境政策措施，助力中国开放发展、创新发展和高质量发展。一是口岸签证政策，目前已在全国入境量较大的77个城市、99个对外开放口岸开展口岸签证业务。二是过境免签政策，在所有对外开放口岸对各国公民实施24小时过境免签政策，在18个省区市、23个城市、31个口岸对54个国家人员实施72、144小时过境免签政策。三是区域性入境免签政策，包括港澳地区外国人组团入境广东144个小时免签，东盟10国旅游团入境广西桂林144小时免签，上海邮轮入境15天免签，海南59国人员入境30天免签等。除了签证以外，入境中国的流程在其他方面也都有简化。中国海关自23年11月1日0时起，取消出入境旅客全员海关健康声明卡的申报要求，如旅客个人有不适的症状，如发热、咳嗽等，在海关现场主动向海关官员进行申报即可。出入境健康声明卡，也就是俗称的黑码，取消后意味着中国出入境的程序完全恢复到疫情前的常态化。温哥华列治文市地区的一名华人最近将一名船修理工告上了当地的小额索赔法院，指控他出售了一艘故障船，让他在海上驾驶时失去了控制。但该修船工说他没有从这笔交易中赚到钱，一直在免费的修理这艘船。他不仅没有得到船买家的感激作为回报，相反的竟然只是指责。这位华人居民叫苏林，他声称当时正在为自己的捕鱼生意寻找一艘船，于22年10月从列治文的船只维修师 David Pownell 那儿买了一艘二手船，并全额支付了2.5万加元。林说，这个价格包括了维修和保养的终身质保。林在他的声明中写道，这艘船是在2022年11月下旬交付的，但自我付款后，这艘船就再也没有开动过。潘奈尔答应了我很多事，包括提供一艘新的定制船和修理船，但这些事情都没有实现。另告诉 Richmond News， 这艘船的引擎和电池都有问题。当他和朋友们在海上测试时，2个引擎都停止工作，他们几乎飘在海里。他现在把潘奈尔告上法庭，要求他退还购买的钱，并把船收回。然而潘奈尔却有另一番的说法，与林完全不同。他称林是从客户那里买了一艘船，他当时正在为这艘船做修理工作，之后林自己把船弄坏了。潘奈尔免费为这艘船提供了维修服务，但之后林告诉他，他不想再要这艘船了，并要求全额退款。
潘奈尔说：“我想指出，林从来没有向我买过船，他买的那艘船属于一个我向其提供维修服务的客人，我只是帮他买船的人。当他回来取船时，我为他启动并运行了2个引擎，我向他展示了所有电子设备的工作原理，他对这一切都很满意，然后把船带回了家。”但从那以后，潘奈尔接到林的电话，说船出了问题，是林自己造成的。潘奈尔声称，他曾被叫到林的家里检查船，看到他在没有水源的情况下运行发动机，这损坏了转子。当潘奈尔试图为林找到一些备用的叶轮时，林不顾他的警告，把船开到水面上，造成了那起事件，并把船撞到了岩石上，进一步损坏了船。潘奈尔说，几周后，当他回到林的家里，试图修理这艘船时，他看到船被扔在雨水中，排水管塞没有移开，发动机、电器和油箱完全被雨水淹没，而且进一步受损。潘奈尔说，他从来没有同意终身保修，也没有同意新的定制船，相反，他每次都出现，并在损坏发生后为林提供免费维修和更换。他说，他依然愿意帮助林，但由于他说船的损坏是林自己造成的，所以卖家不会接受退货。我还考虑到他告诉我没有钱做这件事，我就说每次我免费修完后告诉别人我帮了他的忙就可以。但是现在他不但没有感激我为他所做的一切，反而决定要告我。BC 省枫树岭市的一名市议员冒着生命危险逮捕了一名入室盗窃嫌疑人，他对警方处理这宗事件的方式感到非常的不满。据 Global News 报道，枫树岭市议员尤瑟夫表示，11月8日，他在自己的物业内发现了一名男子。当时，尤瑟夫的家正在进行大规模翻修。在此之前，他注意有人进入他的花园棚屋，偷走了一台滤离机及其电池和充电器，棚屋的一把锁也被剪断了。我当时正在地下室打扫卫生，尤瑟夫说。奇怪的是，我听到了楼上有脚步声，但包括我的承包商和家人，任何人都不应该出现在这处房子里，所以我保持安静，试图找出是谁。果然，有人开始走下楼梯。此人随后走出门外，进入后院。尤瑟夫意识到这个人不应该出现在自己的物业内，于是喊话对方站着，并立即拨打911报警。与此同时，他也告诉对方，根据刑法的定义，这属于非法闯入，自己将因入侵而将他逮捕。就在那时，我与他对峙，我迅速采取行动，将他压在地上。他说，尤瑟夫说，肇事者有一把断线钳，但似乎没有武器。对方是个块头较大的人，但尤瑟夫接受过自卫训练，所以把他留在了地上。几分钟后，枫树岭皇家骑警赶到，在此期间，此人一直留在原地。他表示，当他听到其中一名警员告诉嫌疑人，他们因非法闯入而将他逮捕，嫌疑人辩称自己没有破坏任何东西，但警员解释说，不请自来进入某人的物业就是闯入。你知道，这位警官非常现实地调整了我的期望，告诉我检察官很可能不会提出指控。尤瑟夫说，那人随后被当场释放。尤瑟夫眼见这个人能够骑上自行车从我的前门驶离，心里充满了困惑。尤瑟夫表示，看到这种情况发生，他感到非常失望。我与家人2010年来到加拿大，这样我们就可以生活在一个所有人都遵守并尊重法治的国家，法律平等且一致地适用于公民。对此，前检察官达努表示，警方和检控官在指控某人时总会考虑2个因素，第一是他们是否有足够的证据来成功的证明其罪行。达努说，如果能够在法庭上受审就好了。警方和控方要考虑的第2个因素是起诉此人是否符合公共利益，在这里他会变得更加灰色，甚至更甚。达努解释说，在本案中无法证明嫌疑人剪断了尤瑟夫棚屋的锁，也可能是其他人剪断的。其次，这个人实际上并没有从尤瑟夫的财产中拿走任何东西。达努理解尤瑟夫的沮丧，但表示这并不意味着警员做出了错误的决定。枫树岭皇家骑警在声明中表示，警方确曾应业主要求赶到现场，并顺利将该人带走，但调查已经结束，目前不考虑指控。想享受阳光的朋友就速速出去享受今天周六早上短暂的阳光天，预计大温地区很快将迎来降雨，周末2天户外活动就要泡汤了。本周末，一个低压系统将为 BC 省南部海岸地区带来大范围降雨，预计下周受一股西伯利亚的寒流影响，大温地区将出现较冷的天气。尽管今天周六开始天气干燥，但随着时间的推移和低压系统逼近海岸，预计上午晚些时候，温哥华岛西海岸将开始降雨，尤其是托菲诺等地。阵雨向东蔓延到周六下午晚些时候，低陆平原和南海岸的降雨机会增加。天气网预测，今天晚上开始出现更广泛的降雨，并
持续整夜。总体而言，大温地区预计降雨量为10至20毫米，温哥华岛西部的降雨量可能达到30毫米。与此同时，维多利亚可能会看到大约10毫米。加拿大环境部已经发出天气提示，要求大温地区居民因为明天周日的强风做好准备，提醒市民强风可能会导致有塌树和停电的风险。进入下周周一和周二可能会开始出现一些降雨，但从周中开始降雨的可能性更大。此后一些寒冷的西伯利亚空气可能会开始影响低陆平原，气温下降到接近冰点，当局提醒民众需要小心驾驶。好了，以上是本期港闻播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留言点赞，那让我们下期节目再会。